每日经济新闻报道，据土耳其媒体报道，当地时间7月19日，土耳其搜救人员又在反湖找到了5具遇难者遗体。截至目前，发生在当地时间6月27号的反湖非法移民船倾覆事故遇难人数上升至59人。目前，相关搜索行动还在持续进行。当地时间6月27日夜间，一艘载有非法移民的船只在土耳其反湖失踪。此前，土耳其内政部长苏莱曼·索伊鲁曾透露，倾覆船只至少载有55至60名非法移民。